边的茶楼人影错落，飞行楼啊，打扫卫生，让别人也别爱。人前摇扇，醒目拍桌，各位看官，你细听分说。这江山风雨，岁月山河，刀光剑影，历了多少时间穿梭？请看他口若悬河，衣上有风尘，却原来是一位江湖说书人。这千山女子，我真的不爱你。只是为了曾经的那一个人，那昆仑痴儿，一情难分。谁曾想这一曲再不相逢？这江山风雨，岁月山河，侠骨柔肠，醉了多少时间坎坷？本就是浮萍游子，漂泊没送我。萍水相逢，浪迹天涯，君莫问。那江山如画，各走一程，也苦尽了人间的多少苍生。那美女多娇，爱看英雄，道尽了江湖的血雨腥风。城中楼阁，几经风霜，天涯游子一梦荒凉。神鬼之意，荒唐一场，暗香一段半生疏狂。江山一老妈，几度斑驳，痴儿侠女奈何情多。酒剑随马，他乡一客，白衣不见桃花如昨。干嘛呀？就你个弟弟，哎呀，看你这熊样子，你连弟弟都杀了，你是不是人呢？高启生，我跟你说啊，不卖，你不该贩毒。在座的看官，莫想太多，书中故事是时间蹉跎，个人心中那自有评说。听完这段，你一笑而过。城中楼阁，几经风霜。天涯游子一梦荒凉，神鬼之意啊，荒唐一场，谈笑一段，半生疏狂。江山风雨，岁月山河，人世苦短，又有几人看破？大梦一场，新年快乐！欲知后事如何，且听我下回分说。